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Zo DIY。今天这个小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样去选购家居用的水龙头。现在呢，有很多种方式可以购买这种家居用的水龙头。那么最常见的呢，一般有3种方式。首先呢，就是 local， Home Depot、Lowe's 这些大的这个 boxing store， 他们呢都有这些水龙头供应。然后呢，还有是一些网上的零售商，比如说 Build.com，Home Depot 和 Lowe's 现在在网上呢也有相当多的产品啊。这个在电商时代呢，这些大巨头也越来越重视这种网上的这种经营。还有一个呢，就是现在越来越大的 Amazon， 当然还有eBay 的市场份额会小一点。那么怎么样去选购呢？这3个渠道有哪些好处和劣势呢？如果在 local 买的话呢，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非常迅速。比如说你今天家里的一个水龙头坏了，需要今天就把它搞好，那么你去 local 就可以当天就完成这个事情，把它换掉，非常的快。但是它的一个劣势就是任何实体店的一个劣势就是它的选择往往没有那么多，价格呢确实呢会贵一些。网上的实体店呢，像 Home Depot、Lowe's 和 Build.com 这些呢，相对来讲选择就会更多一点，会有更多的不同的品牌。其实我以前呢，也是经历了这个过程。购买这些水龙头的时候，也是主要是在Home Depot 或 Lowe's 这种 local 的商店。那么后来呢，我就发现呢，它的选择性确实呢，没有那么多。有的时候呢，我需要用到的产品呢，他们没有销售啊。例如说，现在有一种比较流行的 wall mount 的水龙头，它是直接从墙里面伸出来的。那么在 local，你很难买得到。有的时候你只能去网上去选购相关的产品。传统来说呢，这些品牌呢，基本上北美这边呢就是美标，然后Miele 和 Delta。然后欧洲德国那边呢有科勒，然后还有 Goch 和 Hans Goch 这些比较高端的品牌。那么现在呢有很多的品牌在市场上，有时候也很难去查证这些品牌的背景，什么人注册的等等。因为现在的这种商业模式呢，跟以前已经完全不同了。以前是一个厂商注册一个品牌，那么他们自己去设计、去生产、去销售。在最近5年呢，随着 Amazon 的崛起呢，其实我就是越来越少的在 local 店和Build.com 上面去购买这些产品了。基本上呢，就选择这种 Amazon。我的体验就是，首先价格上的非常的实惠。像这种普通用的家居洗手台的水龙头，基本上在50块钱以下，你可以有相当多的选择。所以这个优势是几乎是 local 的店和一些专门的这种网上零售商是没有办法竞争的。另外呢，就是品牌，你在 Amazon 上可以看到呢，它的这种所谓品牌呢，实际上越来越不重要了，因为任何一个卖家，你都可以，你只要你的订货量大到一定的程度，你在阿里巴巴上都可以进行贴牌进行生产。那么怎么样去选择真正的物美价廉，然后质量过得去的这种水龙头呢？那么我的经验就是在你选购的时候呢，要看以下几点。第一呢，要看一下这个卖家的这个出货量，非常重要。那么怎么样去判断这个出货量呢？首先就是要看它的这个排位。实际上 Amazon 的这种搜索引擎跟 Google 是类似的，那么搜索的人越多，它的排位就会越靠前。那么看这个的时候呢，你要注意，它有一些排位呢是广告，是它有一些卖家呢，他是出钱把自己的排位把它提到上面去，这样呢，它就会有一个标志叫 sponsor。所以呢，如果没有这个标志，就证明它是实打实的通过这种流量把它排位提到前面去的。所以这个呢，还是可以值得信赖的一个指标。基本上排位越靠前，它的出货量就越大。还有一个指标就是可以看到出货量呢，就是评论的数量。另外呢，有多少人评论，实际上就直接表明了有多少人购买这个产品。不是每个人买了产品都会发评论的，可能有1/5的人发评论就不错了。如果你看到一个产品的 listing 下面有300条以上的评论，那么就说明这个出货量是非常巨大的。
基本上一个产品如果它的出货量比较大的话，应该还是有一定保证的。因为首先呢，它出货量大，说明它在 Amazon 上已经卖了相当长一段时间了。另外呢，既然这么长的时间，那么不停的有消费者还在来买它呢，就证明它的质量应该是还是过得去的。第二点非常重要的就是这种电商时代呢，就是品牌的作用越来越下降了，但是评论 review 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越来越重要了。那么基本上你要看一下这个产品的 review 是怎么样的。如果是4星以上的，基本还是 OK 的，过得去的。如果是4星半，那么就是相当好的，就证明大部分的买家是非常非常满意的。那么看 review 的时候呢，不妨呢把它点开看一些细节。我的建议呢就是，去屏蔽一些比较极端的 review， 例如说1星或者5星。那么这种呢，可能不一定很客观，但是3星、4星这种 review 还是非常值得一读的。尤其是呢要看一下这些 review 的细节，就消费者在哪些方面对这个产品呢产生了使用上的一个不满。那么这样呢，就可以对比一下我买这种产品的目的是什么，我需要用什么样的一种产品。那么如果这种不满意的这个方面正好是我要去避免的，那么你就可能要看一看有没有其他的产品适合，那么进行选购。还有在看这种卖家描述的时候呢，也可以仔细的看一下它的图片和它的描述，它这款产品呢在哪方面呢进行了改进。一般来说，卖家如果是特别强调的东西呢，例如说是什么加厚的设计啊，例如说是静音设计啊等等，这些呢就证明了他在订货的时候跟制造商提出了特殊的要求，在这方面做出一些改进。实际上，现在网上的很多卖家呢，他们也是会认真的去看消费者的这种 review，在有一些 review， 如果他们看到确实是非常中肯的话呢，他们一般呢在下一次订货的时候都会反馈给制造商，然后要求他们进行一些进一步的提高。这个也是现在这种电商时代的一个巨大的优势吧。然后呢，这个水龙头我的体验就是它一些关键的技术呢，实际上现在已经被广泛的掌握了。以前这些关键的技术，例如陶瓷 disc 的这种水阀。这种技术呢，以前是掌握在几个大的厂商手里面，但是现在呢，实际上有很多小厂，那么他们都已经掌握了这个技术，这也不是说是一个非常高科技的技术吧。那么就我的体验来说，有一些随便的一个品牌，只要是它的 review 够好的话呢，其实拿过来以后，它的使用体验还是非常非常不错的。我想举一个例子，就是我在我的厨房换了一个水龙头，因为之前用过 Hansgrohe 的这种淋浴的水龙头，使用的体验是非常非常棒的，所以我在厨房换那个水龙头的时候呢，我也选择了一个 Hansgrohe 的产品，当时是在 Amazon 上订的，当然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不是真的是 Hansgrohe 出品的，因为在这个产品信息上我也查不到这个水龙头的原产地，所以呢，当时的价格呢是300块钱吧，这种价格呢，其实比较尴尬的，因为如果真的是原厂出品的话 ，Hansgrohe 出品的话，应该是至少是1倍的价钱，应该是600块钱，600块钱。那么如果是中国厂仿制的话呢，那么应该便宜一些，不超过200块钱。当时这个 review 呢，实际上并不高，那么只有3点几。很多人反映呢，那个水龙头呢，它的这个 arm 呢比较松。这个在评论里我都可以看到，但是后来呢，出于对这个品牌的信任，我还是购买了。但是拿到这个产品以后呢，当时感觉呢，确实它的这个 arm 比较松。那么后来我就把它装上呢，果然呢，不到1年就出了问题，然后它这个 arm 呢就掉下来了。所以呢，后来呢，我就还是联系了这个 Amazon 这个卖家。结果呢，拿到了全额的退款，因为这个是一个质量的问题。应该说在这方面 Amazon 的售后服务做的还是不错的。后来呢，我就买了一个实际上相当于杂牌的这种厨房用的水龙头，非常便宜，100块钱。结果呢，我的使用体验是
感觉非常好，因为它的水量还挺大，然后它的那个喷头非常的强劲，然后使用到现在2年多，也没有出现任何的问题。而且呢，它的表面的 finish 还是一种比较昂贵的叫不锈钢的这种 brush 的 finish， 非常非常的满意。这个呢是我的一个使用体验所以呢，就是给大家参考。那么您拿到这个产品以后呢，基本上呢，你要首先看一下，感受一下是不是符合你的预期。首先呢，你就看一下它的重量，它的这种质量，这种重量，然后那个把手开关，你可以感受一下。好的水龙头呢，一般呢，它就说拿在手里面沉沉的，然后它的开关呢，它有一些阻力，它不会说是轻飘飘的。另外呢，用起来呢，就是不管是水龙头那个 arm 还是这种开关，它转动的时候都会非常的安静，不会有任何的声音。好，下面我再讲一下你选购水龙头有一些指标需要注意的。第一个指标呢叫做 GPM gallon per minute， 这个是水龙头流量的一个标志。实际上家居用的水龙头呢，基本分成了3种吧。第一种就是厨房用的水龙头，第二种呢是卫生间的洗手台的水龙头，第3种呢是浴缸或者是淋浴间用的水龙头。淋浴的水龙头、洗手台和厨房用的水龙头，一般呢它都有这种流量的限制，为了节水嘛。淋浴和厨房的水龙头，它的流量基本上是每分钟2加仑左右。洗手台的水龙头呢，它的流量会更小一点，一般低于2加仑，甚至在1加仑或者0.8加仑都有。这个呢比较节水。那么浴缸用的水龙头呢叫 bathtub filler， 这种水龙头一般是没有流量限制的，因为浴缸只要把它填满就行了，因为它流量限制是毫无意义的。你限制的流量只会导致这种盛满浴缸的时间会变得更长，实际上并不会节水。这种水龙头的流量一般会有4到5加仑 per minute， 会大一点，所以这个呢也是要注意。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问题就是水龙头购买的时候，你要看到这个水龙头安装的时候它需要几个孔。那么经常见到的有3孔的水龙头，就是一个冷水一个热水，中间是一个出水口。还有呢2个孔的水龙头，那么它的一个冷水一个热水，然后它的 mixer 呢是在台面的上面。那么现在最常用的是1个孔的水龙头，就是只有1个孔，然后所有的冷热水都是通过那1个孔，然后进入这个 mixer， 然后出到这个台面上面来。基本上如果你的台面上有3个孔的话呢，这样呢你的选择是最多的，你可以选3个孔的，也可以选2个孔的，也可以选1个孔的。那么其实3个孔和2个孔的水龙头呢，一般是老式一点的水龙头。现在呢很多现代的设计呢都是1个孔的。1个孔的这个水龙头呢，看上去非常的美观简洁，使用起来呢，因为它只有1个 handle， 然后也是非常的方便。所以如果你的台面以前是装了3个孔的话呢，现在想把它换成1个孔的也是可以的，只不过呢要配一个专门的一个类似金属的或塑料的这种 cover， 把那个3个孔的部分呢把它 cover 住就可以了。如果你的台面上刚好只有1个孔的话呢，那么显然我非常不建议你买3个孔的水龙头，除非你特别喜欢那种复古的设计，因为那样的话呢，你安装的时候会遇到很大的麻烦。好了，那么今天的这个小话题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您第一次访问我的频道或者还没有订阅的话，请点击下面红色的订阅按钮，并且打开小铃铛，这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和支持。我们下次再见。